这个小鸡子送给了哪个小鸡子？这个小鸡子。鹿丁鸡啊。这么小。小咋的？我不喜欢小。我喜欢大鸡子。哎呦我的妈！脱鸡，脱鸟。你不当时要买的吗？现在你就不要了。谁知道当这么小不可以 grow up， 然后每天每天费太费劲了。你帮我忙问邻居谁要给谁？我都不知道，我早上需要喂狗遛的还是遛的小鸡子？说明咋养？每次往这开盖，给水费了，给吃饭费了，太难了。我不会飞。真是踢那遛狗是一绝呀、啊、小月儿。踢那遛狗是一绝。我之前看见很多人养狗，他们都是跟狗溜的。我从来没有看见跟狗跑的，狗咋跑他咋跑。不是我咋跑狗咋跑。遛回狗给踢那遛狗香。天天跟我展示腿上的肌肉，现在。还不会飞啊！你要是整小鸡子的话，小鸡子飞你还得飞呀、啊。脑瓜跟正常人回路就不一样。小鸡子飞